上一节我们建立了一个核心区分，巫术是记忆，标准是真伪；巫术文化是复合体，标准是存在。巫术文化遵循一般文化现象的规律，它产生、发展、演变，也可能消亡。那么作为一种社会存在，巫术文化究竟沿着怎样的轨迹发展和演变呢？展以新教授在《心智的误区》第4章第2节中，将巫术文化的发展演变归纳为3条主要的路径：宗教化、民俗化和制度化。这3条路径各有其内在逻辑，但又相互交织，共同塑造了我们今天所见的巫术文化形态。本期我们将逐一审视这3条路径。第一部分，巫术文化的宗教化。首先，我们需要厘清巫术与宗教的根本区别。展教授给出了一个清晰的界定：巫术是一种技艺，其目标是通过所认定的自然规律，直接控制和支配自然、社会或鬼神；而宗教本质上是人们将处理人际关系的各种手段运用于人神关系之中而形成的观念和行为系统。宗教的目标是通过神灵的意志和力量来达到目的。这2类活动所体现的世界观是不同的。正如弗雷泽所分析的那样，巫术的前提是认定世界的变化服从于某种非人格的规律，而宗教的前提是相信世界的变化可以由具有人格的神灵意志来改变。但这里有一个关键点，人在从事活动时，并非总是由理智和分析来支配，许多行为仅仅是出于对传统习俗的继承沿袭，并不一定对沿袭已久的做法进行理性的思考和取舍。因此，互相矛盾的世界观完全可能统一在同一种活动之中。当巫术活动形成习俗文化之后，在发展过程中就有可能与当时的神灵信仰相结合，从而转化为带有宗教性质的活动。这就是巫术文化的宗教化。以古代求雨为例，这一演变轨迹极为清晰。原始的求雨活动多属于巫术，女巫们手持树枝或牛尾，一边舞蹈，一边将所沾之水向四周挥洒，象征下雨，由此形成捕鱼求雨礼俗。巫师们头戴玉冠，身披羽毛，装扮成知天将雨的水鸟，期望以此引来甘雨，由此形成黄舞求雨礼俗。用布帛扎成龙形，由特定年龄的人举龙而舞，象征龙的出现以引发雨水，由此形成龙舞求雨礼俗。这些都是典型的模仿巫术，依靠的是相似相生的原则，整个过程不需要神灵的介入。但到了秦汉时代，求雨活动发生了显著变化。董仲舒在《春秋繁露·求雨》中详细记载了西汉的求雨仪式，仪式中除了保留舞龙、抱乌汪等传统巫术项目之外，还加入了大量的祭祀内容。春季祭祀共工，夏季祭祀蚩尤，季夏祭祀后稷，秋季祭祀少昊，冬季祭祀玄冥，并贡献生鱼、清酒、腐肉等祭品。《后汉书·礼仪志》所在东汉求雨之礼同样如此。公卿官长一次行雨礼求雨，避诸阳，易灶，兴土龙，立土人五同2邑，7日一变，如故事。反居诸所舍，伐诸谷，导塞一少劳如礼。其中兴土龙、五同、避阳等是巫术，而导塞一少劳则是向神灵献祭报谢，属于宗教性的活动。又如古代的迎祀器巫术，于4立之日，天子率群臣到郊外迎接新气降临，同时祭祀当方之神。立春祭东方帝太昊，东方神狗芒；立夏祭南方帝炎帝，南方神祝融；立秋祭西方帝少昊，西方神入收；立冬祭北方帝颛顼，北方神玄冥。迎接新气是巫术思维，认为季节变化可以通过人的主动迎接来促成，而祭祀五帝则是宗教行为，向有意志的神灵膜拜祈祷。民间巫术也掺杂了宗教意味，如一则产妇生产时的咒词说：东王公，西王母，前朱雀，后玄武，先人玉女来此护我，诸恶魍魉莫进来处，急急入律令。咒词的强制命令语气，急急入律令属于典型的巫术，但所呼唤的对象是东王公、西王母、先人玉女，则属于道教神灵。巫术与信仰在此交融。展教授由此指出，原始巫术是技术与魔法不分，进入文明时代后，巫术又与宗教难分。第二部分，巫术文化的民俗化和制度化。通常所说的礼俗包含着礼和俗2个方面。俗即民俗，是民众的习俗；礼则是上层社会对民俗的改造，更加规范，更加隆重，最终形成制度。两者的性质原本相近，但功能和
和意义有明显区别。民俗是文化的无意识的继承和发展，比较多地保留了初始的意义，而礼制是为着适应政治统治的需要而诞生的，充满了强烈的宗法精神和象征意义，往往具有突变性，带有明显的人为色彩。